多谢嘉莹，有一间保险品的传销公司总部设伫新加坡，15周年这个尾牙呢，刷到高雄办，因为人是有够济，所以讲呢，租一个所在办流水席，现场开2600桌，差不多26000人参加，场面有够壮观，被称之为上美的流水席。伊也毋过有网络咧传讲，迄一天尾牙第三出菜，就出一个便当啊，就无其他料理啊。也毋过有参加的会员表示讲，足足有出12出菜，大家拢食甲真欢喜。 各地会员夜机啊组队进场，特地爱照现场夜班人员找到家己的位置，因为来看现场的广场，才正清地多啊！这场办得办甲真壮观。感谢所有朋友。空翕的画面看到大家拢坐好坐满，这场毋是啥物跨年晚会，是新加坡的保养品传销公司15周年的尾牙宴。亚洲、东南亚其实可以符合的场馆选择并不多。 并在南高雄，我们就希望能够吃到在地板豆的一个秋萝菜的味道。1月7日的这场尾牙，就办伫咧高雄阿湾83期，7公顷的空地啊，开2600桌，来自各地会员，包350台游览车，超有26000人来吃。现场的舞台嘛真大，有54米长、31米宽，办到遮尔抢眼，互附近的民众拢大开眼界。第一件我看到的，那个老板真的有钱。传销公司开要正要开几啊千桌，啊，食完要收到跳舞台，都要5天的时间。 尾牙场已经算出大场，哎，那算讲比尾牙更大场。不过网络有人闹话，讲迄天第3项菜就出便当。不过听讲有去食的会员讲，迄暝出12盘菜，大家拢食甲饱肚肚。有鱼，然后有鸭肉。 所以总共是全部就11、12道菜是全部出到满的。有啊，都有出完。有网路说什么第3道就出便当了？没有便当啊。啊，这场办到真热闹的尾牙，惊倒人的画面，嘛互大家看个老会嗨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